抽啊。为什么钓不到？不知道，可能是刚刚用爱的小手打太多次。对，不错哦，会反省。我喜欢会反省的人。现在钓不要多打几次啊！加油，好吗？喜欢野人七号部落吗？按下喜欢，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加入赖群，掌握即时资讯，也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拥有专属的村民卡，一起拥有更多的部落故事吧！野人七号部落，祝大家一定要幸福哦！欢迎收看野人七号部落。欢迎收看。哎呦！竟然是你喊，是我喊，没有我喊前面，你喊大头正了呀！欢迎收看野人七号部落。我们这次不是去钓鱼，因为大家都觉得说我们要去钓鱼，对，然后就不想看。我们要去钓小卷，我们现在是要去钓小卷，不一样。小卷就是那种外星生物。大家可能看起来会比较可爱一点点，很多人喜欢吃这种头足类的东西，小卷斑，然后去钓小卷。邀请了我们知南合作社的主持人琛琛。知南合作社有开头吗？有啊。啊，你来一下。欢迎收听知南合作社。这么无聊。可是我们前面有那个 BGM。欢迎收听知南合作社。你知道我怎样吗？好痛哦！不是，是王康啊，不是我。年满大概我觉得要30岁吧，可以去听一下他们的 podcast， 就是完全是没有尺度，他们把最私底下的一面把它浮上台面的概念。很多人他会有一些包袱，他私底下想敢讲，然后在录东西的时候就不敢讲，蛮前卫的。虽然说大家听起来会有一点不习惯，但是我觉得那个是很多男生私底下在聊的话题。干话的最极端这样子，所以大家如果真的是想要在开车的时候无聊听听看没有营养的东西的话，可以去支持一下他们的对这些没有意义的东西，他们叫做知南合作社，而且怎样？而且我们节奏超奇怪的，有时候我们都被框住了，我们就觉得说一定要做个开头，一定要喊个口号，一定要怎么样？对，但是他们就是没有的话，真的听起来更舒服一点，就觉得好像真的在认识这些人，然后跟这些人听久了之后就了解他们在干嘛，然后就觉得好像跟他们是朋友。对。OK， 那这次珍妮来呢，一样没有业配哦。珍妮已经出现好几次没有业配了，为什么呢？我们最近野七需要很多的干爹来干妈来帮忙，所以需要大家的那个合力支持。被废掉。你不仅没有帮大家带来一些才艺，为什么是我？然后却又来花我们的收益。你知道为什么今天珍妮要跟我们去吗？因为有吃的。小卷在船上就可以马上烫来吃，他就受不了了。今天要去野柳那边出船，然后是我没有出过船的地方，而且现在是白天，难得白天出产，因为小卷是夜行性的，等于我们要钓晚上。现在是2点，然后我们现在到那边3点出船，钓下午到晚上这之间，我们会从白天钓到白天，白天上船，白天下船。对，没错，敬请期待，很硬呐，野人七号部落都是硬的，你们在那边看爽爽有没有？骂爽爽，我们对每一集真的是都有交代，好不好？我们真的交代得过去。那我们等一下那个港口见。好，我们现在已经到这个船上了，发现钓那个小卷的方式好像跟钓鱼完全不太一样，位置也很重要。我跟郭博、晨晨就坐在这边嘛，那为什么海丽他们要坐在那边去呢？因为他们钓的好像是大组，超大组、超粗的，超长的。哇塞！哇塞，为什么那么长？那你钓大组的是不是费用比较贵吗？没有啊，就一样，可是很累，对不对？这个超累，这比练重还累。这为什么叫大组的？是这样，因为我们钓的门数比较多，杆子就要比较长。通常我们在钓小组的话，会让大组的愿意上船钓吗？通常不太会。那你来干嘛？通常是大组的不愿意让小组的上。哦，我们小组的人比较多啊。我们大组钓比较多哦。怎么样？今天要来尬是不是？尬一下了啦，输怎么办呐？输怎么办呐？钓输怎么办没？钓输怎么办没？付船钱要不要？我输不起吗？他输定了啦。小组第一次钓单边要赢我，痴人说梦话。你都能带着他，真假的？拼整晚后头。完了，你能不能答应我？变装的，能不能答应我？我答应你。好，就这样。今天生日，对，我今天生日，真是钓2天鱼。都没在陪同仔。改天神啊！多么神器，直接感应透抽的永存，5米你就会有5米的感觉。哇，好可爱哦，鱿鱼。你是要带它哦，从头到尾都要带它。我会热死啊！不会啊，说要带整天。它是有用，是有用，是有用。
虚断了，我在帮他弄那个解沫囊。我虚断了。这边还可以绑起来。吊小卷怎么弄啊？它就是下面会有挂一颗铅，是有重量。可是这是泥棒。泥棒。然后我们这是算3加1门，它就是会中间会有在2门的布卷是没重量的，用它这样子去带动，像虾子一样，然后用它来爆。所以不是用木虾，那叫布卷。其实木虾是前面会有在一个铅，它自己还有重量，但是布卷没重量。那为什么不要挂木虾就好？它会垂啊，它会垂下来，但我们重量是靠这个，是靠木虾本身。超深奥的哎，这是泥棒，布卷下钩。布卷就是会有颜色，红绿是基本款，然后像上次就是哇，好多哦，蓝白，红绿就是会基本。子弹呢？啊，蓝白是最近比较有。那我怎么弄？怎么弄？怎么弄？我是比较不喜欢建筑上面有奇怪的东西，这种叫套锁式，把它塞进去，然后绕圈圈出来的。可是相信你是对的吗？相信我，千万要相信我。虽然你对我的信心度已经是几乎是没有，就是从今天会开始在慢慢找回一些信心度。而且我们是属于比较刁钻一点的钓法。那补一个这个。红绿的，红绿的就套在这里。上次我们讨论过了，我们决定说要在出发前把所有东西都装备好。第一竿下去很重要，我们要跟我们的鱼拓说声谢谢。我跟里面的叫元一的朋友认识之后呢，他就是刚好在做竿子的推广跟研发，所以他热情的赞助我们野七团队每个人的竿子。之后我们钓其他鱼种也是这样，但是我要的并不只是这样，元一，我要连卷线器都要，好吗？鱼拓这么大的一个品牌，你赞助我几根杆子，我们就要一直讲吗？我们要一直讲鱼拓吗？我们要一直讲鱼拓吗？我们很缺卷线器哦，鱼拓。坐。干我屁事！为什么？双管齐下，什么意思？为什么要触动爱的小手？今天我除了当钓鱼手之外，然后兼当纠察队。抽烟乱丢，卫生股长，抽烟乱丢，超臭的。如果地上被我看到有任何你们抽烟的牌子的烟，我就打。超大声哎！我跟你讲，夸张啊，大家比较随心一点啊，然后出去啊都是报我的名啊，然后就被脏到了，所以我今天啊，就是好好的担任一个卫生股长的部分，不要乱丢，有抽不要乱丢，那一个注意一下哈，注意一下。这件事情，知道为什么要带2只吗？我绝对遵守。对，直接知道为什么要带2只呢？不要再打了，好痛，好不好？我错了。出来了！但我也不会是乱打。如果你们有任何反应，也可以向我反映说他打的不对。啊，不对。哎，对，你怎么没带？我没带。你怎么没带？为什么没带？为什么没带？好痛！就说好带1整天了。那为什么现在没有看到你没带？谢谢大家收看那个野人7号部落。你说你可以讲是不是啦？有人就一直讲这些没事是不是？这里哦。地上会有见识。刚刚拍那个图有看到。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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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可不可爱？可不可爱？太可爱了，用不用心啊？用心。上次我们在交那个身份证的时候，我就有发现了，早就定了。真的假的？对，然后前天董仔私讯我说 ，Kid 海莉生日我不能陪她，你们能帮我过？我说蛋糕早就订好了。假的，我会哭哦。真的啊，早就订好，哎，因为随便买随便有，这个是限定版石斑菌。我爱石斑君帅。好啦，生日快乐！谢谢，许个愿。你真的哭，很感动啊，好感性哦，我很感动啊，好感性啊，弄这种的我就受不了哦。我想说，刚刚那个国博就先自走炮啦。你不能答应我，变装的，能不能答应我？我答应你。好，就这样。哎呀，哭哎，真的有眼泪哦。弄这种我会受不了。好，来，许愿。第一个愿望哦，今天这艘船上的所有人大咬，是，一辈子大咬，钓什么咬什么。不要什么好。第二个愿望，我要野人7号部落大红大紫。如果你已经大紫了，对不对？你就要贡献给你身边的人，让他们带领大家一起往前冲。所以这个愿望过到我这边来，我再把它推回去。那我也希望海莉跟董仔能够终成眷属，好不好？好，第3个愿望我就不说了。好。
我们还是吹一下哦。第二。对啦，生日快乐哦！接吻啊，接吻，接吻！鲨鱼了，鲨鱼了，鲨鱼了！怎么切不下去？因为刚刚是冰的。哎，他嘴巴打开，嘴巴打开。红绿跟蓝白啊。老板也是跟我说，昂桃全新的呀。最咬，为什么啊？为什么会一阵一阵的？以前是咬黄红的，然后还有一阵子是咬鱼纹的。真假那么奇怪？对哦，真的。啊，我知道了，因为这批小姐是墨西哥来的，她就认黄绿。那你其实很像脱掉的假耳哎，要不要把你绑？你说拖那个照片，妹妹帮我找那个华山二老。比奶龙爪手。哼，钓鱼真的是非常的奥妙一件事情，每一种鱼，每一种方式，甚至钓一种东西都会有不同的方式，百种。我们等一下来问一下郭伯，等一下到底要怎么晃这个竿？我们透抽啊，钓上来的时候，我们等一下会先把它的那个墨囊拔掉。那我们在拔掉之前呢，会先把它放在篮子，然后之后变白之后，墨囊会比较好下。先放到它变白之后，再把它墨囊弄掉。目的是什么？就是你到最后在放的时候，它不会墨囊破掉，整只透抽会黑黑的，就是会影响到，然后不会影响到透抽吃的时候的品质。那等一下我们在钓这个小卷的方式是怎么样？有几种抄法啦，就是比如说我们现在是在30的泳程，我们可以先这样子走，好酷哦！然后停，一定要停，因为透抽被吸引到之后，他会先看一看之后停去抱，他有时候会在这个瞬间他就去抱，然后再没讯号的话，另外一种抄起来之后快速的放。那都要先这样吗？3种组合，打号拳，然后再等，都一定要有停留的动作，或者是抬高啊，慢放。第一种是这样，抖，快速的抖动。第二种是拉起来，快速放，对，看有没有旧有讯号。再就是抬高，慢放。然后你可以去组合它。跟大家解释一下，我们会放灯嘛，然后会聚那个浮游生物，他们小卷就会去吃那些浮游生物。那因为我们在船这边上面是越来越亮，所以最深的地方是最暗嘛，它慢慢亮，所以它当然就是浮游生物会慢慢往船靠，对，所以他们会慢慢的被从很深的地方慢慢带上来，所以他们常常说小卷就是越钓越浅。没错，重语他的意思是说要收，不要开大枪啊，因为我们通常卷线器的松紧度都会调比较松，抽它有虚嘛，它虚爆到饵之后，你突然这样子开一个大枪，虚断掉，断虚就是没上来。然后我们通常中鱼的时候，轻轻的点一下，甚至不用开枪，顿卷就好，慢慢的把它卷上来就好。哦，它会抖吗？会抖啊，会它一直丢一直丢啊。刚刚那个抖的感觉有没有？我觉得它模仿的不太像，你可以去帮我请透抽本人模仿一下，观察假饵的时候，要抱的时候，被勾到的时候，然后这样的时候，最后一个就是认命，就这个表情包。来，请先给我第一个，当我们饵放下去，你看到饵时候的表情。第二个就是抱饵的时候，抱饵的时候。水哦，水哦。第三个，我要把你钓上来，然后你再挣扎一下，挣扎的是吧？这个我们把你放进篮子，差不多可以准备。你刚那只都寿终正寝了。来，这个。你要喷水啊！你再一次，你刚刚到底在干嘛？放弃啊！怎么了 ？A 梦中了 A 梦，哎，蛮大的哎！哎呦！会拉吗？哎呦！泡面的。哎呦！我小只哦，姐就直接这样子，下去了，拉不起来。有，哦，不错，哇，大，是哦，江生也中了，哇！还好不是墨汁，拍摄，江生也中，各位加油！没有佛系，中了吃了，中了，帮我接一下。哇，是有透抽高手哎！要不要透抽啊？为什么钓不到？不知道，可能是刚刚用爱的小手打太多次。对，不错哦，会反省，我喜欢会反省的人。现在要不要多打几次啊？加油，好吗？被打了哦！村长中喽！掉了，哇！中了！中了啦，终于中了啦！对啦，水哦！哎呦！啦！有宵夜
喷呢，喷水。我已经抓到掉偷偷的感觉，就是那个 feel。现在要干嘛？拔墨囊，它这个是喷水的这一面，这是正面，这是背面。它这边会有2条筋，要先把它顶开，顶开之后这样子抓，你会看到里面有一个银色的东西，有银色的东西，啊，你就这样撑着，捏住它的尾巴，然后你就慢慢的扯，慢慢的扯，就拔掉了。然后它就不会喷墨了，也不会黑黑的，就是等下冰的时候才不会整袋全部都是那个墨汁的水，还可以保鲜。厉害它那只我的，对，谁拔谁的。哦，挑最大的，废话，会挑。里面突然出现了鬼头刀，到底会中吗？这次来钓小卷，钓不到，会不会钓到鬼头刀呢？到底会不会吃呢？现在水面上出现2只鬼头刀，2只鬼头刀，2只鬼头刀，到底会不会比郭婆还笨呢？如果他真的钓到鬼头刀了，那我们可以知道这只鬼头刀智商是特别的低呀。词穷了，你是不是记穷了？我穷途末路了。我要跟大海的里面的那个小卷王沟通一下，大王乌贼，你可以去找一些比较笨的小卷来给我钓吗？靠我们船吗 ？OK， 谢谢大王乌贼。好，再过5分钟就靠过来了。看到啊！海豚，海豚。哦哟！一只看起来真光的小光仔，看到鱼儿，伊就起来扑条的，真光，安尼就搞到，就去用扭起来咯。哎呦，好险哦！它虽然说不大只，但是很肥。来哦，各位。真光。哇！人都可以人工了，对不对？透抽也有人工的啊。现在堕落到把人家钓的那种大只的透抽骗来煮熟，把它吃掉。有多好喝？好像有，不敢确定，又好像不见了。拿起来看一下。有啦！啊哈！你就是不要来跟我按！我拿这个，我不是要拿它。哦，那杯子，加油啦！就是挡在你的手啦。哦，好不容易钓到嘞！你会再钓到的。又中了，又中了，又中了！你以后不要再把我弄掉了哦。还要是鱼哎，怎么那么懂？这个会钓鱼哦。不要拔浪啊！如果钓起来是鱼，然后鬼头刀顺便把它吃掉，哎，透抽啦，2只啦！漂亮啦！好大只哦！来喽来喽，哎，开始了开始了。来了来了来了！不要玩了，认真认真，一直中一直中，就是这个神力哦，是鱼哎，是鱼啦！好大了。哦，好大哦！妈，有套丢了吗？又吃了啦，又吃了，真的啦，又有了啦，妈！乐极生悲吧。真光真光。又中了啦！真的啦！再跳，你放几米啦？我就再放下去就中了没？没了没了，刚刚真的有啦，有啦！有没有？哪一只有啦？连续丢，连续有啦！哎，他嘞？在哪里？对，又有了，在笑啊！你在笑嘛？这很会笑，当然是透抽喽！啊哈！有了呗。看到，波波，放那边。出了哦。你看又咬这个，好可爱哦。干大只哎，哦，超大只的哎！还有蓝白的那个小可爱。继续，请继续。钓鱼这种东西就是很奇怪，很容易就是一下子时间就会过很快。现在已经3点了，只剩1个小时哦，各位加把劲哦。哎，怎么样？中，
24哦，没有很大只，但是在那个录影的时候重，真的蛮爽。慢慢拉，钓小卷就是要慢慢拉。8道，原来是8道。是哦是哦，走走是哦，国博加油，国博！赶紧掉。短一点，短一点，要短一点先。太短。收干了，今天蛮开心的。虽然说收获没有那么好，但是还是还不错。我觉得钓小卷这种事情还蛮可爱的，就是耗材不会那么多。我们上次钓那种红干铁板那种，耗材就很多。你看这个，我们现在弄完之后，一个一个回收回来，还可以再用，对不对？回收回去之后，开始要收东西，然后要开1个半小时左右回去。到陆地应该是6点多了，回到家7点多，然后就睡觉。所以我觉得钓小卷比较辛苦。因为等于说你要2天的时间是没有工作的，但是如果是钓红干的话，就是晚上回去睡觉到船上，隔天早上就钓一整天，就只要1天没工作就好了，辛苦OK， 收。OK， 结束了。这一次呢，我觉得算大丰收，而且大家也在现场吃了小卷，对，超好吃。也看到海豚，对，还有鬼头刀，还有鬼头刀钓满天。我现在有点不好交代，就是我要怎么跟我妈说，妈，那个鬼头刀只有3只。好，没关系，反正我就等一下再跟她解释这件事情。至少小卷钓得还不错，可以 ，OK 的，好不好？今天呢，我要来帮我们家的 Polar 做一点点的事情，终于找到机会了。每次来这边地方哦，心情都很复杂啊。